我们真的来到垦丁，台湾的最南端呢。你讲定三百遍，中山车，那我先把它不要用啦。你现在要到垦整个台湾的最南端哦。我觉得我们是不是要去驻守鹅銮鼻灯塔？这边下去是那个，就是垦丁最南端呐。我们要去哪里？真的太远。哎，我们现在来到的是呢，整个台湾最南边的海边哦。你讲了还是不会用啊？最南边，这该不会是垦丁最南边的海吧？别的，快点来，我们小小的夜一下，耶，小夜，哎，到了，哎，到了啊，哎，狼里虾啦，小小夜，这里不可能办外汇吧？这个，哎，小夜，这个这么不平，该不会叫我们拿这边的草做出一道料理吧？哎，你们看，你们看那里有牛，哎。那是牛吗？那下面有水牛啊，在那边，真的，在泼的水牛，哎，是小草哥吗？这里开店吧。这里开什么店啊？这里怎么开？哇，我从来没有来过这里耶！真的假的？漂亮哦，我也没有。我们在垦丁的台湾的最南端，然后呢？拍那个垦丁的最南端，然后好刺哦，好亮，好亮！你有戴墨镜，我完全眼睛睁不开。你们都不会开场，我来开一下场。请问这些石头是可以踩上去的吗？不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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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的不行，不行。好，坐在这边结束。来，你们坐好，跟你们介绍一下。不要介绍，不要。这个呢，其实呢，全部都是珊瑚礁。我知道，然后在3000万年前的时候。就海原本在这嘛，然后来就露出来了，因为欧亚板块的挤压，老师们一定要在这边上课吗？对，就很热，都是珊瑚海，对，全部你看到这边，杰伦跟拉拉都在这里，对，五六七八，转身离开，有种说不出来。然后你们回头看一下，下面有很多的珊瑚礁，它下面超多龙虾的。我很怕他们又是让我们先享受，我们可以先坐在这样，我可以这样坐着看吗？因为你这么有把握，对，我觉得不会。我觉得这个晒太阳只是先让我们先补个钙而已。补钙，我们等一下就变英雄了，就钙是英雄到来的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看节目给你超多笑料，看我给你一桌好料。来吧，营业中推出美味的料理，每一道食材都是精挑细选，慢慢洗呀、挑啊、切啊，你懂我意思吗？现在只要一根手指头就可以享受到一整桌的老屋精选名菜，而且直送到你家餐桌，就跟到店里吃一样。别让你的口水白流，赶快上时尚玩家购物网去买哦！好吃，超好吃！我看爆浆了，哇！